好，那请看一下前面啊。那刚刚我们已经示范了几个 Node Editor 的功能啊。那现在我再来继续让各位看其他的功能。那刚刚王明景给我看到一个我原本不会的东西哦，我觉得那个很棒。好，待会我们先看一下，刚刚还有这里 Filter 这一个功能。其实在某些地方也蛮好用的、哦、那我们把 filter 放进来啊，按 add 啊，然后呢我先按 F12、哦、因为还没有成像。好，现在呢我们用 blur 这个功能、哦、add filter 里面的 blur、哦，那这个 blur 可以分成 X 轴和 Y 轴的模糊，那你就可以比如说 X 轴打20、啊、那当你把 X 轴打20的时候，你有没有看到这一个 composite 出来的东西变得很模糊、啊、这就是它的功能。嗨嗨，哎，好，稍等我再帮你看一下。来，我们请王明景帮你看一下好了，我继续示范、啊、那有问题的人我们请王明景帮忙看一下。好，要 use node 哈、啊。好，那这边还有其他的 filter、哦、directional blur 是有方向性的 blur 了啊。哦，好，这个是 directional blur， 我们来试一下吧。然后呢，这个blur的太多了。好，这边 RS 是 0.5 Y 是 0.5。 好，那这边我 distance 用5好了。好，那 S 0.5 Y 0.5， 结果效果会变成这个样子，跟刚刚不太一样啊。还有好多种 blur 啦、哦、所以各位自己去试试看啊。像 vector blur 你非得要有阵列哦，所谓阵列就是一个东西你把它复制成很多个东西的那个、啊、那个我这边就不示范了，因为我还没用过。好，那其他的各位每一个可以试试看。好，那这边应该大部分都跟影像比较有关的，待会我们来试一下影像。那各位先试一下 blur 的部分。